我们一家三口在香港月租4万块的房子长什么样子？今天带大家去看一看。欢迎来到我们的新家。这个房子的话有1000多尺，差不多100平的样子，3房加1个工人房。上次有1000多万人看过我们的38平的小房子，那个时候我还是大肚子哦。现在我们搬家了，小朋友也已经邦当卸货了。如果眼尖的人会发现，这些都是我们之前小房子里面搬过来的东西。然后这边是我们餐桌，这桌子就太舒服了。之前在小房子里吃饭的时候，只能临时打开一下，现在可以一直摆一张1.4米的桌子放在这儿。然后这边呢就是我们的客厅，这客厅非常宽广，看放下了一个4人沙发，还有硕大的海景。这终于不是一线海景了，还有我们的窝窝头在这里看风景呢。现在已经把自己看睡着了。姨姨们好，叔叔们好。他睡得好香。平时那个上午的时候，那个太阳直接晒到这个房间里面，就特别的舒服。对。然后那边就是铜锣湾了。希望我们到时候能看到一些烟花。烟花的话，应该是可以看到一点点，就是在那个片区。哦，在那一边。然后下面的话就是红磡地铁站了。像我们搬家其实也是因为有宝宝了，看过我们上期视频的人就知道我们客厅里到底堆了多少小朋友的东西。哪怕是到了这里，你看1、2、3，这只是客厅里的，还有他的椅子啊，对吧？他的玩具，还有他的房间里还有更多。等会我们看一下。来到这个房子的第一时间，我就弄了一棵树回来。刚好马上也是到圣诞节了。终于能摆下了，有那么点氛围，像过节的样子。然后带大家看一下厨房和姐姐房。然后呢，这个厨房还是大了很多，方方正正的。然后这边全部都是我们的各种电器，冰箱、洗衣机啊，这个洗衣机带烘干，超喜欢。然后呢，这边就是姐姐房啊。特别开心，我们姐姐这个月底就会来了，等了3个月。对，等了3个月。提醒大家找姐姐要早一点哦。现在暂时就放着我们一些消耗品。这里呢还有一张折叠的姐姐床，我就不打开展示了。然后里面还有姐姐单独的厕所。哎，妈妈。你出来了，妈妈好紧张哦！你好，是我的妈妈。然后接下来我来介绍一下我们的3个房间，还有我们卫生间。然后首先是我们最喜欢，也对于我们来说最重要的就是书房。这里呢有一个大的办公区域，还记得我们之前挂在客厅的投影吗？这个房间也是我当时来看房的时候第一眼心动的地方，因为对于我来说的话，真的特别需要一个书房。对，而且就是说我不是也会有很多手工的东西吗？现在就相当于这个书房就可以这样子，向中间劈开，1人1半。这边你看全是他的电脑啊设备，这边就是我的手工设备。当然这里还没有完全收拾完啊，这些东西还是有一点乱的，没有理好。然后我们还摆了2张椅子，我们2个人可以共同办公，然后看着外面的海景。然后你看。这是小窝窝刚出生的那个照片。这个房间还有一点也很好，就它这里跟那个姐姐房一样，也有一个液压床，那这很轻松，一个人就可以操作。如果有需求，比如说你惹我生气的时候，你可能就可以睡这里啊。我以为是给朋友睡的呢。外面的沙发也可以供您享用哦。啊。然后这个房子的收纳真的特别多。首先这个楼底非常高，而且你看这个上面。全部都是柜子，每一个房间都是如此定柜，非常高。你看我，这个就是我们的投影仪，我们幕布拆在那边以后，投影仪就可以从这里投过去。然后呢，看完书房之后，就来看我们2间卧室。首先，现在这个是次卧，一看就知道了，小朋友睡的。然后我妈妈跟小朋友现在睡在这里，这是小朋友的床，小朋友的尿布台，小朋友的推车。这边呢还有什么宝宝的奶粉啊、尿不湿啊，还有他的清洁用品啊。这边是我们的次卫，有一个洗漱台。然后最后就是我们的主卧了，非常大，快进来。哎，进来我有一个正经的化妆桌，然后拥有了一个3面下床的床。这边东西有点乱啊，还没有收拾完，就请忽略。看这边，每天早上的时候就会有阳光晒进来，真的超舒服的。这里也是一整面的收纳，就是这个挂衣服的非常考验我们的身高。看，嗨，满足了我的一个很重要的需求，就是浴缸。我一直好想要一个浴缸泡澡啊，我终于拥有了。这边还有一个单独的淋浴区域，然后还有这边柜子底下也全部都是收纳。那么今天就跟大家分享了阿晴跟胖子的房子。那你要不要跟大家介绍一下你之前住的房子？
我是2016年来香港读的书，然后那会儿的话，我们是跟5个人，我们一起合租了一个3房，然后住的是那种上下铺。那房子我们之前有看嘛，对搬家的时候有考虑过，但是那个房子实在是好小，每个房间都很小很小，然后所以你们的那个书桌，我记得当时好像都是摆在客厅里的，对吧？对，它虽然是个3房，但它才实用面积才50多平米。但是我觉得对于来读书来说，其实你们还是住的算好的了。对，还可以啦。然后我是2017年毕业之后呢，我就搬出来自己住了。自己住的时候，我就租了一个特别小的单间。我看过那个照片，我来形容一下我看那个照片的第一感觉。当时我就觉得，天哪，黑黢黢的，而且就是只有一张很小的床。你能想象它是那个床的左右都是贴墙的吗？对。然后我记得那时候我爸过来看我，然后他打开了那个门，默默地看了一眼，回头的时候看他表情很沉重。过了一会，他拍着我的肩膀说：“要不回湖南算了吧。”这是长辈对孩子还是很心疼的。说实话，就是这个环境呢，我记得我真的当初看的时候，我也会觉得哇，天哪，你怎么能忍受？可能作为男生来说啊，我那会儿我不想把钱花在住的这个地方，因为我大部分时间都是在外边。然后我可能回来就是10个小时睡个觉，然后第2天早上又出门了。那对于我而言，可能住的地方只要能睡个觉就行了，我的要求可能没那么高。接下来的第2套房就稍微大一点点，但它也是个单间。第1套房是3500，然后第2套房好像是5500。那个环境我记得你还是好很多了，就你还能在房间里放一个小电视啊，然后弄个小沙发，慢慢的对生活有了需求，对不对？对，可能一开始你的这个预算达不到你的一些要求，你就会去舍弃一些可能不必要的东西。当你慢慢的就是你的收入在提升，那你可能就是想要的东西能够实现的时候，你就会去开始考虑了。所以我出来住的第3套房就是我跟胖子我们住的那个2房1厅38平米的2房1厅，也就是大家上一次已经看过的那条视频了。这套房呢，是我当时因为胖子还在深圳坐月子嘛，是我过来看的。我当天看完之后的第一眼，我觉得这个就是我的 dream house。他订都没有跟我订哦，没有问我，马上就跟你说，哎，就订它了，跟房东说一下。那最后祝每一个赶路人在奋斗路上的人都能够实现自己的目标，达成自己的心愿，加油！加油！